好寸寸担，啊甲身躯担孤孤，看故乡的一片山坡也是地落，这款的凄惨日子叫伊怎样度？当去故乡嘛，论怎样艰苦也甘愿。故乡的爸爸，故乡的妈妈，寸寸寒，予伊感觉心惊寒。伊故乡在对面山峰，目睭紧紧看。风风是日头，渐渐对落山峦边。等开月娘出来的时，问伊故乡的爸爸，故乡的妈妈，在用行无？阵阵小雨，阵阵大。身躯担孤孤，看故乡的一片山坡，也是地落雨。这款的凄惨日子，叫伊怎样度？当去故乡，无论怎样艰苦，也甘愿。故乡的爸爸，故乡的妈妈。